温馨提示：本期视频非常恶心，非常恶心！正在吃饭的赶紧划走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最近天气不大稳定，就导致饺子的肠胃也不大稳定，所以吃完饭他就全给吐了。这也没什么，吐完过会儿给他喂个罐头就好了。不巧的是，房中还关着2只饕餮，大饕餮猪哥，小饕餮馄饨。馄饨最先发现了这些未消化的猫粮，看它鬼鬼祟祟的样子，买上啦！馄饨你当死啦？哎，不是，哥，你买就吃是几个意思啊？馄饨，你真是啊！嘿嘿，馄饨别吃啊！别吃啊，馄饨！真香！哎呀，我真服了。太恶心了，这么太恶心了！你看喵喵喵的全吃完了，看他吃的那么津津有味，我猪哥都懵了。不是哥吧？你吃啥呢？哎，你吃屎呢？对不起，我们不在家。1个小时后，我们回来了。坤哥开门一看，哎，懵了，地上看着是有猫吐了，但呕吐物呢？地上的呕吐物怎么不见了？这打开监控一看，哦，猪大死嘞！馄饨啊，我现在都无法直视你了，我就看到你就想起你吃的样子。对，你让妈妈又怎么亲你啊？还好妈妈不介意这些。